以前的人说过年不要扫地，现在的人说过年不要 over party。 为各位庆典去开戏，我们提倡慢慢过年，好好享受。不要玩太多，消耗体力。我觉得有时候放纵一下还行的啦。是没错啦，不过还是要适可而止。微微，吃点唱片，到时间了。等。八个空间，恭祝大家蛇来运转，神采飞扬。